不自觉的 YouTuber 可以当终生职业吗？很多人问我这个问题了，但是老实说，这个问题的答案我也不知道。毕竟现在这个年代哦，事情实在变化得太快了。你看，以 YouTuber 来说，十年前这个职业根本就还不存在，而且很多过去被视为铁饭碗的职业，现在慢慢的都发现，哎，其实不是那么回事。所以你问一个。刚入行一年多的菜鸟，这个问题的话，其实我是没有办法给你什么明确的答案的。但是我知道的是，人生就是一个长期而不间断的累积。不管你做的是什么职业，只要你把能力累积在身上，不管你未来做的是什么工作，你自己只会越变越好。所以虽然我对 YouTube 这个职业多少会抱有一点不安啊，但是我觉得没关系，因为过去一年多来，我确实从这个行业累积了非常多资源和技能。所以未来就算我不能做 YouTuber 了，我觉得我应该还是可以过得不错的。哈，有请各位，我是胡子。各位不晓得有没有看过一部动画叫做《中华一番》哦？这部动画在。在我小时候可说是脍炙人口啊，基本上只要80后90后出生的人应该都会看过这部动画。那这部动画的主角刘昂星啊，那个时候翻译叫做小当家，他有一次跟一个对手李岩进行龙虾三争霸的料理对决的时候，曾经利用书本做成了纸锅进行烹调，借以把清汤里面那些杂质沥掉，做出了非常甘甜美味的汤。那我相信很多人跟我小时候一样，看到这段的时候会想说，用纸做成锅子为什么不会烧起来啊？哦，那个时候动画里面是这样解说的，原来是利用含有水分的纸不会燃烧的道理。什么叫做富含水分的纸不会烧起来？为什么？原理是什么？小时候还没有读到理化的时候不知道为什么，不过长大了之后就慢慢知道了。